所以发现说，现在加萨地区真的可以用是人间炼狱来形容，也有很多的居民当然要准备避难逃难了。很多的居民呢是希望可以逃到了埃及，但没有想到现在边境都是处于关闭的状态。而且呢，美国现在已经介入协调，希望可以开出一条人道走廊，让这些的居民都可以安全的撤离跟逃难。不过对此哦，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来说，他其实现在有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就是要营救人质，因为现在很多国家都被哈马斯这个极端组织当成人质挟持在手上。如何成功的用这个不总是交涉的手段或者军事的手段来说，怎么样成功的把这些人质救出来，变成他的一大难题？加萨民众拉着行李，埃及和加萨边界拉法口岸乱成一团，大家为了躲避战火大举出逃。埃及周二关闭边境，还出动军队，因为逃难的人实在太多了。以色列围困加萨，惨况也曝光。这一家八口不知该往哪逃，以为躲在医院很安全，但全都被炮袭。而遭到哈马斯大军绑架的人质家属在镜头前痛哭。女子说，祖母被哈马斯杀死，而且还把画面PO上脸书。泰国这名妻子也泣不成声，她的先生在以色列遇害。泰国外交部证实，有18个人沦为人质。不过，专家认为要营救人质很困难。They're very limited in terms of Israel's and Israel's allies, United States, and other countries. A number of Britons, French.South Americans missing. Last time they grabbed an Israeli soldier, he was eventually exchanged for over 1,000 Palestinian prisoners. 被哈马斯关押的人质超过150人，恐怕很难出动拯救。The tunnel system is extensive, and it's obviously for the exclusive use of Hamas. And most Gazans actually don't know where the tunnels are located. 以色列不只要面对哈马斯，伊朗撑腰的叙利亚也发射飞弹落在以色列北部，还有宿敌黎巴嫩，在三条战线围困下，让以色列焦头烂额。TVBS 新闻总。好，网友 Grace 就说得很好，平民到底做错什么？的确哦，这一次哈马斯的相关比较激进的做法踩到了全球的红线。但我们要来看到，对以色列来说，他们现在是进行了报复式性的反击。怎么说？而且呢，我用这样子来形容哦，当然他们的左手可能拿的是枪炮，右手可能拿的就是大声弓还有摄影机。为什么？这是他们作战的一部分，他们希望让全球都看到这个以色列人的惨况。他们除了刚刚看到他们释出了非常多的影片还有影像之外，现在他们也带着很多的大批国际媒体前往当地，希望呢这个媒体可以把他们的惨况还有比较令人难过的一面呈现出来，来凸显哈马斯的一个凶残哦。那现在以色列的军方就指控说，这个哈马斯的民兵他们手段是非常凶残的，尤其在一个村庄里头，根本就说可以被夷为平地，而且他们进到这个村庄，媒体就捕捉到了所有人都身首异处，而且更让人难过的是，有40名的婴儿、婴幼儿基本上也都没了性命。哈马斯民兵拿着打火机纵火焚烧民宅，还残忍射杀居民养的狗。以色列公布了好几段画面，父母用肉身护着孩童，最后他们通通都被抓去当人质。更可怕的是，哈马斯还屠杀整座村庄。以色列军方特地带外国媒体到加萨边境400公尺外的卡法阿扎村，见证残酷暴行。This is one of the paragliders that flew in here. You can see the engine here, the propellers here made of carbon fiber. 哈马斯的袭击破坏了多栋民宅，从路上到屋内，到处都是居民的遗体，不分老少，都是当着家人的面遭到处决。当地媒体还报道，哈马斯更冷血杀害40名婴儿，有些还身首异处。It's not a battlefield. It's a massacre. It's a terror activity. Have you ever seen anything like this in your career before? Never. 这名以色列的少将就痛骂，这就是大屠杀。就算以色列报复空袭，哈马斯还是有火箭库存滥杀无辜。Do you feel like you're hearing more outgoing? Can you distinguish between the outgoing from Gaza and the air intercepts from Israel? Outgoing from Gaza, you see, because there's the white trails behind the rockets.
根据外媒统计，哈马斯常规约一万名的游击队动员的时候可以达到50,000，虽然没有装甲车，但是重型火力充足，还有反战车飞弹，甚至有地对地飞弹。到底武器是从哪来？华邮就报道，伊朗疑似提供价值1,000万美元的武器，但是美国跟以色列至今没有掌握伊朗直接涉入的证据。好，刚刚从新闻上大家看到的这个地方呢，就是卡发阿扎，主要还是以色列的媒体跟着军方进入到探查，他们想要知道这个村庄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哦。结果在社区里头，小小的社区，基本上我们刚刚用夷为平地来形容，但是更精确的字眼是尸横遍野，因为呢里头至少200具的遗体，还有以色列人的遗体，还寻获了40名婴幼儿的残骸，很多都是身首异处，所以说大家用场面惨不忍睹来形容。当然，如果亲眼见证的话，真的是非常难过的。当然，其实哦，伤害平民已经踩到了全球不同国家针对人权这件事情的底线。像是美国总统 Joe Biden 就说了，以巴冲突有14位的美国公民丧生。Biden 就批说，这根本就像 ISIS 一样。我不知道大家还记得 ISIS 这个极端组织吗？而 Blinken 美国的国务卿也已经到了以色列，他们马上要对外表态的是，当然还是声援，尤其在加萨，现在可以说是整个冲突当中的重灾区。炮火都在这个地方发生，已经有超过180,000人无家可归。我们刚刚也为大家报道说，很多的居民想要离开，基本上也都是卡关状态。主要我们还是要来看一下整件事情，这次的冲突还会怎么样发展呢？我们要连线给台大政治系的教授。是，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杨教授，我其实蛮好奇的哦。说，当然这一次，我们认为说，过去以巴冲突可能是一个区域性的冲突，但是透过哈马斯的一些手段，是不是也让这次的区域冲突上升到一个国际共同关注的层次？除了我们刚刚讲的杀害平民之外，很多国家的人质现在也都是在哈马斯的手上，让很多的国家不得不参与。就您来看的话，这是不是也让整个区域冲突开始上升到一个国际必须来共同援救、共同来参与的一个冲突或是战事呢？对，我觉得哈马斯其实被西方国家、被以色列认定为恐怖主义团体。那但是呢，在中东国家、非洲国家，包含就是俄罗斯、中国大陆，把它视为是抵抗团体。因为哈马斯在就是2006年在加萨走廊经过选举取得了在这边的控制权。他也是整个巴勒斯坦自治政府里面一个重要的政党，可是呢，这个仍然不能够去掩盖他在这一次10月7号的这种大突袭。一方面是发射5,000枚的火箭炮，另外一方面呢，超过现在知道大概超过2,000位他们的哈马斯的战士跨越安全墙。可能是从空中做这个空中过去，也可能是经由就是穿把安全墙给推倒，然后进入到屯垦区，以及有一个音乐营对平民进行一些杀害。我觉得这种对平民百姓的杀害行为是绝对不能够忍受的，而且应该是要谴责的。那但是呢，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这是西方媒体呈现的一些这个惨状，我觉得非常看了让人很难过。可是另外一方面，你看到在阿拉伯国家的一些媒体跟电台，却是在呈现的加萨走廊里面长久以来，至少是从2005年到现在，就是处于一个类似像全球最大的露天监狱，210万的人口里面有140万是难民，然后但是四周都被以色列包围封锁，没有任何的经济的活动，而必须要透过以色列发给就是工作证到以色列经过这个检查哨去寻求工作。然后呢，几次的就是冲突的时候呢，以色列的反击事实上也造成一些蛮多平民的这个死伤。所以现在到底对于他们的这些相互的攻击已经出现说大量的这些平民的伤亡，我觉得这应该都是必须要去提醒，也必须要去就是说谴责。那现在连欧盟刚才也提到，美国也要求以色列把整个加萨走廊的四周断水、断电、断能源
那已经形成一个严重的人道人权上的一种就是压力甚至迫害，那要求必须要有一个人道走廊。那我相信以色列政府会这么做了，因为他的目的不是要去重新占领加沙，他的目的是要去消灭这个哈马斯，或至少要把这一次发动行动的哈马斯的高层就是这个绳之于法。那因此，但这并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所以呢，在这么密集的居住的加沙里面，你任何的攻击都会影响到平民，就变成一个就是这个两难的行为。那我觉得接下来以色列的轰炸跟他的军事攻击会决定未来这个战争的走向，是大是小还真的很难说。那教授其实蛮好奇的，就是当然我们知道哈马斯其实是一个极端主义的一个组织嘛，那其实他们就如同教授刚刚说的，其实在这一次哈马斯代表的可能是中东地区部分对于以色列的一些过去的所作所为所表达出来的不满，当我们从西方媒体看到的是可能以色列受到攻击，或是很多的平民受到了侵略以及杀害，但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中东对于以色列的不谅解或是不理解，甚至过去的一些种种行为，您认为未来还是有没有可能有类似其他哈马斯的组织还有其他的行为还有有可能出现呢？那是绝对的。你看，从盖达组织到伊斯兰国，我自己曾经去过以色列，我就曾经碰到过恐怖攻击，但是我是上午去，而恐怖攻击是在下午。是什么样的恐怖攻击在耶路撒冷呢？是黑寡妇的自杀炸弹，也就是丈夫儿子死亡之后，那这个寡妇就抱着这个就是村上穿的黑袍，里面都是这个自杀炸弹，然后在市集上进行爆炸。所以这样子的行为到现在其实仍然是许多，尤其是在加沙走廊里面，你不反抗你已经没水没电没未来，你反抗还能让国际听到声音，但是他反抗的手段跟做法又这么的残暴，也应该要这个受到谴责。那然后呢又招来可能的报复性的反击甚至呢担心可能更大规模对平民的伤害，以色列的这些攻击的话。所以为什么布林肯会去前往以色列？一方面当然表面上看起来是表达对以色列的支持，但是美国现在这些国家很担心以色列的反击会造成一种报复性的扩大的这种对平民的杀害。那因此一方面如何去确保人道走廊的这种畅通，另一方面呢如何去避免让以色列避免就是说因为自己类似遭遇像是以色列的911的这样攻击。美国的911在2001年的时候，那个世贸大楼倒下来死亡4000人，可是美国的军队进入到阿富汗以及去攻打伊拉克，造成数十万阿富汗跟伊拉克平民的死亡如果以这样的比例，这一次以色列要就是巴勒斯坦要加沙走廊的人民付出多少性命呢？所以希望不会这样子的一个发展，但是呢他的的确确这个情况我觉得会有一点，我把它叫做以巴战争的恶污化。什么意思呢？也就是他的战场会扩大，然后呢他的整个战局会变成更全面，然后呢会更拖向长期化的这样一个发展。那至于是不是会变成一个区域化的战争，比如说黎巴嫩，比如说以叙利亚，甚至伊朗不过伊朗在这一次比较是模糊的，那但是目前看到黎巴嫩跟叙利亚都开始有一些零星的一些炮火但是并没有战争的扩大。如果未来以色列在加沙地区的这个攻击行为扩大，造成更严重的一些平民伤害的话，我觉得中东穆斯林国家不会这个只是坐在那边不动的。没有错，其实现在中东地区真的可以用风起云涌来形容，包括刚刚教授也提到了，其实叙利亚其实也弹袭了以色列，关键就在戈兰高地这个位置其实在1967年的时候呢开始就被以色列占领，可是现在呢也出现了炮声的情况。还有就是
很多的国际还有其他的国家会如何来关注这一场所谓的冲突或是大家生活的战事，美国的态度当然是非常关键。我们知道航空母舰已经开往了地中海，还有呢美国也下令要援助额外的装备还有资源，但是呢其实也不会威胁对乌克兰的支持，这是美国的说法。还有阿拉伯国家到底会怎么样来相关的风向它是怎么看的，当然非常重要。还有就是伊朗的角色到底呢会不会被孤立，这也是大家很想知道。我想要持续请教杨教授的当然我知道所谓的在一次的冲突当中美国的角色非常关键，但是我们看到国际上很多的国家包括美国还有包括欧盟自己的态度似乎也都是非常的分歧。你怎么看说这一次的以巴冲突还有俄乌战争当中它有可能会出现什么样的联动关系，会不会牵动了美国态度的一个转变呢？其实很清楚，你现在看到以巴战争会不会影响到正在进行的俄乌战争？俄乌战争已经相当的长期，而且呈现一个僵局，给予乌克兰的援助，美国共和党都把它在国会把它拦下来，而欧洲国家甚至包含匈牙利、波兰跟这个斯洛伐克都已经开始有一点受不了长期的援助造成他们的经济、能源啊跟弹药的这种缺乏，政治上的压力更大。那因此呢，当这个以巴战争发生的时候，如果又帮它扩大。如果照以前的话可能会接下来三到六个礼拜，那如果持续的在扩大甚至更长的时间，就我刚刚讲的以巴战争如果俄乌化扩大全面长期，那这样子的话它就会取代对于俄乌战争的这种关注。美国尤其不要忘记以色列对美国几乎是等于核心利益，有一点像是西欧国家跟日本对美国在战略利益上的这种观念，因为一方面他在美国国内是很大的这个选举的赞助的金主一些有钱的华尔街，然后呢有许多美国的高官，布林肯是犹太人哦，那个参议员舒曼，那他刚见了这个习近平，他本身也是犹太人所以接下来的美国的选举里面的犹太或以色列因素也会影响到加重美国对以色列的支持。可是如果这个战争变成一种报复性的扩大甚至区域战争的话，那因此我觉得可能就会使得美国同时必须要面临两场战争虽然是代理战争，那可是另外一方面整个这个过程当中显现的是这个战争的爆发显现的是以色列跟美国在情报工作上面的崩坏所以也就是过去这种被视为好像是全世界最厉害的情报组织，不管是美国还是以色列的叫这个摩萨德现在被证明他们其实完全没有任何的讯息掌握。那航空母舰其实是在威慑其他国家不要这个轻举妄动，可是接下来弹药、金元、军事、盟邦甚至中美关系都会受到这些相关的牵连那我觉得其实美国现在面临到的是一个他自己所制定在他的区域范围之内的秩序，以他为规则的这个国际秩序现在不断的受到考验来自于俄乌战争或者是以巴战争，而且他都有长久的因素，俄乌战争的部分原因造因于北约的不断的东扩，而以巴战争我们更理解是从1948年之后整个以色列跟巴勒斯坦以及跟中东国家之间的这个问题，所以它呈现的是美国想要去和解以色列跟沙烏地阿拉伯，但是呢却忽略了对于巴勒斯坦人民的这个关注，那因此呢巴勒斯坦哈马斯呢就用这样一个攻击，我们现在很清楚发生的原因，它就是要去破坏以色列跟就是沙烏地阿拉伯的和解跟建交，而这是美国最希望看到的，所以完全颠覆了美国的外交布局。拜登政府上来在很多的外交布局的层面我觉得都是比较机会主义者，都是比较打短线的，而没有一个比较具有战略格局的大布局，了解到现在所处美国所处的能力他的军事以及他的战略环境，所以呢你就看到他不断的碰壁，然后呢不断的在补破洞。
那教授，其实我蛮好奇说，在这一次的以巴冲突当中，如果再扩的话，会不会也牵动另外一个变数？我们就说只是伊朗的角色，尤其伊朗本身一直在钻研所谓的铀浓缩的技术嘛，有没有可能让中东地区也出现了一些核武的隐忧呢？您怎么看？是的，其实伊朗在发展核子计划一直都是一个大的问号啊。不过以目前而言，它的核子计划还不够成熟，不跟北韩相去很远，那也就是说到目前为止是不是拥有武器级的这些铀跟这些甚至制造核弹头的能力都还不是很确定，因为欧盟、中国跟俄罗斯事实上还是支持跟伊朗的核武计划。但是今年三月在中国大陆的斡旋之下，伊朗和他的世仇沙特阿拉伯和解建交，那美国就会非常担心说，当中国大陆跟伊朗的势力重新去影响中东局势，会不会影响到美国在这个地区的利益？美国在这边的利益包含石油、以色列跟地缘战略的这个利益，所以呢，他就想要去促使以色列跟巴勒这个以沙特阿拉伯和解建交，因此甚至要去给予沙特阿拉伯民用核能。将来甚至不排除发展核武以及安全上的保障，要把沙特阿拉伯建立一个类似像美国跟韩国或美国跟日本一样的军事关系，变成美国在这个区域的最主要的军事同盟。可是呢，这一步想得太美妙，那因为过程当中没有想到，就是说对于巴勒斯坦，这现在的这个讯息显现出，或许在过程当中伊朗就很担心，所以呢，透过跟巴勒斯坦特别是哈马斯的这个联系，因此哈马斯如何在这么被包围的情况之下能够有5000枚的火箭弹，它是怎么运进到哈马斯的这个加萨走廊的地区，然后呢怎么样去训练它的这些战士们，据说长达至少半年以上，而美国跟以色列情报单位完全无所获，那这样一个情况，然后发动这次10月7号的这个大突袭，所以他的目标背后很清楚，就是有人需要破坏美国在中东的这盘局，而这盘局显然已经被颠覆。所以我是觉得美国在中东的这个影响，现在沙特阿拉伯很清楚，跟以色列的建交的这个谈判完全从桌子上移开，也就是说目前眼前看起来是不可能，我觉得至少半年一年以后的可能恢复的可能性也要看未来的这个情况，所以那个时候拜登是不是能够竞选连任都是一个大的问题。所以我觉得美国在中东的这个政策，从拜登还记得他自阿富汗的撤军吗？非常羞辱的撤军，到现在为止一直都没有能够有一回来重要的一个，就是说这个对荣耀回返哦。那但是呢，反而是巴勒斯坦的哈马斯的这个大突袭，而凸显了美国对于他最重要的以色列却没有办法去兼顾到，就是他们的安全跟稳定。没有错，其实全球在这种架构在美国秩序上恐怕也都因此受到一动摇。我们在今天也非常谢谢杨教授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杨教授。谢谢。好，那我们持续要来关心到说，在这一次的这个以巴冲突当中，会出现很多让人觉得蛮心碎的场面。尤其接下来我们要带你来看到的，就是哈马斯的民兵突袭了以色列村庄，结果他就挟持了一家人，其中一对夫妻呢，甚至还帮这个哈马斯的民兵来煮饭。后来这个夫妇是怎么样脱逃呢？因为他们的儿子是一名警察，他们冒着重重的危险，终于把他的爸爸妈妈给救了出来。Look at the level of damage in here. I mean, there's bullet holes all up the wall. This kitchen completely destroyed. 整间屋子被哈马斯民兵持枪轰到面目全非，墙上满是弹孔，厨房也全毁。屋主是这对结婚41年的夫妻，在自家被挟持长达20个小时。I saw the food that you made for them. She knew that if they're hungry, they get mad. So she offered them food all the time. And she told them to relax. 为了保命，还亲自做饭，试图让哈马斯民兵放下戒心。夫妇的儿子是当地警察，发现爸爸妈妈被挟持，带着特警回家救人。One terrorist holding my mother like this, with the trigger in his hand and the hand grenade. On her head, and he was smiling all the time.
一共五名武装分子拆窗户闯进屋内挟持，最后通通遭到特警击毙。但在以色列遭到挟持的平民还有多少，实在难以估计。There were two messages in a row at 8:11. The first one said, "I love you," and the second one said, "I'm sorry." So I immediately knew something terrible had happened.尝试回拨电话传讯息给儿子，但接下来却再也没有回应。失踪的赫什哥德堡波林，当地时间七号参加音乐季庆祝23岁生日，碰上袭击，遭哈马斯武装分子带走，只留下两封讯息就音讯全无。Anyone who's a parent, anyone who is a mother or has a mother can imagine what I'm going through.夫妻俩已经提供儿子的 DNA 样本，希望警方可以尽快找到人。他们从美国芝加哥搬到耶路撒冷，没想到却碰上战乱。另外，根据美国白宫的说法，至少20名美国人失踪，恐怕也都沦为人质。TVBS 新闻综合报。所以现在对这个以色列的军方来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就是营救平民。而在事发的第一天，10月7号，他们营救平民的画面也跟着出现。以色列边境警察从装甲车下来，跟恐怖分子哈马斯爆发激烈枪战。这是以色列军方公布10月7号被哈马斯突袭当天，边境警卫队攻坚营救受伤居民的画面，过程惊险万分。回顾战火爆发第一天，持枪的哈马斯分子闯入位于加萨边境的以色列聚落，不止暴力殴打、扣押平民，还杀害他们，并不断地在社区的路上搜索往来车辆。以色列官方公布这一家五口幸福合照，他们在自家避难所惨遭哈马斯灭门，在这边境村落发现至少100具遗体。You see the babies, the mother, the fathers in the bedrooms, in the protection rooms.And how the terrorists kill them, it's not a war, it's not a battlefield. It's a massacre. Most of them were students with small families, two children, one children or students. Average ages are between 18 to 25. And this neighborhood was brutally attacked and slaughtered.RPG were shot. 以色列聚落遭到重创，大规模死伤。不过，也有幸存者在避难点躲了21小时，终于等到以军救援。部分的幸存者回忆恐怖的那一刻。And we saw the jeeps and the motorcycles of Hamas pushing young children that they was under effect of drugs and alcohol. 根据不少幸存者描述，哈马斯武装分子对以色列军民无差别袭击，对平民近距离开枪，实在惨绝人寰。TVBS 政审委陈佑文。在台湾的很多以色列人呢，看到刚刚这个画面，都忍不住想要飞回去，加入他们国家，还有他们的家人，一起来反抗这一次的攻击哦。尤其在台湾的很多以色列人，他们也是心系家园，他们甚至怒轰说，这个哈马斯极端团体、极端集团根本就像野兽一样。明媚的阳光吹着微微海风，这是疫情前在以色列亚什基伦海边的风景。现在遭到哈马斯攻击，发射上百发的火箭，让身为以色列人的台湾女婿Dan相当担心，无时无刻不查看手机，关心家乡目前战况。I can't move without it, like at home and work, like every second I have, just checking like what's going on, the developments.这是以色列音乐节遭到哈马斯攻击后的街道，车辆坏的坏，烧的烧，一片混乱。手机里满满这样的影片，叙述着战火无情。虽然 Dan 的家人住在以色列北部的特拉维夫，离加萨还有一段距离，但大家的生活步调也全被打乱。Right now, there's no school in all over Israel for the people that are near to Gaza Strip.I guess every 30 minutes they need to go to the safe zone. 娶了台湾妻子的 Dan 因为疫情留在台湾已经3年了，在高雄经营以色列餐厅。当初家人还担心两岸状况，没想到家乡先爆发战火，以色列开始征召40岁以下的国民加入后备役军人，让 Dan 也一度跟妻子讨论想要回家乡尽一份心力。And we should not forget it. They were elected by elections.To rule Gaza.
And they are the ones that did to Israel what they did right now. And we should not forget it. And the next coming days, you will see a retaliation from Israel. But we need to understand it's a war. And Israel must defend itself.这次是以巴两国五十年来最严重的一次战争。身为以色列人的 Dan 虽然身处安全的台湾，但也祈祷无情战火早日停歇，家人平安。TVBS 新闻，李嘉欣、刘璇，高雄。另外呢，其实大家也非常担心的是什么？就是在台湾观光的以色列团哦，他们其实当然也是非常的心系家园，甚至呢，他们原本是在今天就要搭飞机回去以色列了，他们也因为班机的取消的关系，他们也没有办法回去，整团滞留在台湾。至于什么时候可以回到他们的家园呢？现在都还是一个未知数。明媚的阳光吹着微微海风，这是疫情前在以色列亚什基伦海边的风景。现在遭到哈马斯攻击，发射上百发的火箭，让身为以色列人的台湾女婿 Dan 相当担心，无时无刻不查看手机，关心家乡目前状况。I can't move without it, like at home in work, like every second I have, just checking like what's going on, the developments.这是以色列音乐节遭到哈马斯攻击后的街道，车辆坏的坏，烧的烧，一片混乱。手机里满满这样的影片，叙述着战火无情。虽然 Dan 的家人住在以色列北部的特拉维夫，离加萨还有一段距离，但大家的生活步调也全被打乱。Right now, there's no school in all over Israel for the people that are near to Gaza Strip.I guess every 30 minutes they need to go to the safe zone. 娶了台湾妻子的 Dan 因为疫情留在台湾已经三年了，在高雄经营以色列餐厅。当初家人还担心两岸状况，没想到家乡先爆发战火，以色列开始征召40岁以下的国民加入后备役军人，让 Dan 也一度跟妻子讨论想要回家乡尽一份心力。And we should not forget it. They were elected by elections.To rule Gaza. And they are the ones that did to Israel what they did right now. And we should not forget it. And the next coming days, you will see a retaliation from Israel. But we need to understand it's a war. And Israel must defend itself.这次是以巴两国五十年来最严重的一次战争。身为以色列人的 Dan 虽然身处安全的台湾，但也祈祷无情战火早日停歇，家人平安。TVBS 新闻，李嘉欣、刘璇，高雄。而现在呢，这个以色列军方就宣布说，解除所有的作战限制，要全面展开的是地面战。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现在以色列的炮火也都是非常猛烈的。同时，他们也在边境发放了10,000把的突袭步枪，就是要提供给一般的民众可以自卫，而且也可以杀敌。社区高楼传来令人振奋的声音，以色列民众集体高唱国歌，展现团结的一面。另外，搭机返国的以色列民众在准备降落前，所有人在机舱内站起来，一起高唱国歌，为彼此加油打气。以色列国安部长宣布，所有城镇都会发放突击步枪，除了自我防卫，也提供志愿者杀敌。第一波将发放4,000把步枪。The Israeli town of Mifalsim, where we have been hearing repeated exchanges of gunfire over the last 10 minutes. CNN 团队在南部城镇直击以色列和哈马斯激战。They're intercepting active rockets.Coming in from Gaza. The booms are very loud. They are directly overhead. 4, 2, 1. 趁夜间跨境袭击的哈马斯武装军遭到炮袭，加沙边境出现大量坦克和装甲。以色列宣布解除所有军事限制，地面战准备全面开打。不过，发动地面战必须相当谨慎，因为可能落入哈马斯的圈套。Is Hamas organized on the ground? Can they defend block by block? Are they discombobulated now as a result of the bombing? Have enough of the leadership been taken out?So that the Israelis can penetrate and clear quickly. 北约前指挥官认为，如果演变成地面战，将是一场硬仗。It's first
to provoke the Israelis, do as much damage as you can, throw them off balance, and then draw them in where you can pulverize them in urban combat.Which is the toughest kind of combat. 北边还有黎巴嫩和叙利亚威胁，这场仗可能拖上数星期，甚至数个月。TVBS 新闻。这个战火呢，现在也延续到了社群网站上。我们要看的就是饰演电影《神力女超人》的女星盖尔加朵，她也是以色列人哦。所以当然，她这次在自己的社群网站上、社群平台上力挺祖国，没有想到。反而被另外的留言给洗版了。Well, now it's my turn. Get used to it. 电影中维护世界安全、集结力量与美丽，印象深植粉丝心中。其实女星盖尔加朵现实中也是女汉子，曾当过军人。When I was a soldier back in the IDF, I did a boot camp for 3 months. I was a combat instructor.And it was very intensive, very physical, and was one hell of an experience. 19岁时曾加入以色列国防军，当过2年女兵，之后被星探发掘，参加以色列小姐选美，进入演艺圈。而在以巴冲突之际，她也声援祖国。连发3篇文表态支持以色列，盖尔加朵表示对这一切感到很心痛，呼吁世界不该袖手旁观，更在自介放上募款连结，没想到招来持相反立场的网友呛，在留言处写下“解放巴勒斯坦”“巴勒斯坦与你同在”等文字，让盖尔加朵关闭留言功能，而受波及的还有他们。This would be quite a large promotion for you. What are your goals exactly? I get it. And yes, modeling is an option for me.It's not who I am. 透过电影传递正能量，喜剧女星艾米舒默 IG 呼吁保护以色列境内的犹太人，还有娜塔莉波曼表示对战争感到很心碎，包括杰米里寇蒂斯也同样因为声援以色列遭受洗版关闭留言，没想到战火从现实延烧到网络上。 TVBS 新闻上面郑宏婷太报道。我们要再来看到的就是遭到拘留大陆3年的澳洲华裔女主播，叫做陈雷，她在今天终于回到澳洲了，而外交部长黄英贤也到机场亲自迎接。身穿灰衣白外套，被大陆关押超过3年的陈磊11号抵达墨尔本机场，澳洲外交部长黄英贤亲自迎接，两人在机场会面交谈拥抱，陈磊也开心与家人通电话。Earlier today, I was able to have a conversation with an Australian citizen, Chang Lei, who has arrived safely here in Melbourne and has been reunited with her 2 children.And her family. My name is Chen Lei. I'm a TV anchor based in Beijing, China. 曾是中共官媒环球国际频道的主持人，陈磊却在2020年突然被捕，隔年以向境外非法提供国家机密的罪名关押。Her matter was concluded through the legal processes in China. This is something that we have advocated for.A long period of time. 澳洲总理表示，陈磊完成大陆法律程序后被释放，将继续向陈磊及家人提供理事支持。已为境外非法提供国家秘密罪判处陈磊有期徒刑2年11个月，附加居住出境。陈雷在服刑期满后被北京市国家安全局依法执行驱逐出境。大陆媒体则报道，陈雷是遭到依法执行驱逐出境。然而，陈雷事件澳洲多次表示担忧，而中共在外交争端下扩大对澳洲出口限制，如今获得释放，两国外交关系似乎有所好转。TVBS 新闻上面郑宏。昨天呢是中华民国台湾的国庆日哦，总统蔡英文表示愿意跟北京当局和平互动，寻求和平共存之道。而中国大陆的国台办其实也做出了回应，而且呛虾的口吻说是和平分裂、痴心妄想。台独精神只会祸害台湾子孙。大陆国台办狠酸副总统赖清德，也对蔡总统的国庆文告不以为然。总统再次强调，和平是两岸唯一选项，愿跟北京发展双方可接受的互动基础以及和平共存之道。民进党当局一边空谈和平互动对话，一边顽固坚持台独立场，拒不承认一个中国原则。和九二共识，搞和平分裂，
更是痴心妄想。而对马前总统，国台办就是完全不同态度。马英九因为台湾 National Day 拒绝参加国庆大典。我们赞赏马英九先生等岛内各界人士反对台独的明确态度。相较于民进党和大陆官方几乎是零互动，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已经多次来大陆参访，还和国台办主任宋涛会面。但日前夏立言受访时提到，国民党绝对不是亲中或统一的政党，引发议论后，国台办也做出回应。我们对有关言论表示关切，大陆民众对这种损害两岸互信、伤害两岸同胞感情的言论，纷纷表达不满。夏副主席的发言是在回应过去有部分西方媒体对国民党有所误解，有其发言脉络，很遗憾被断章取义。相信看过全文原文的大陆朋友不会因此感到不满。大选年，国民党拒绝被贴亲中标签，却引来北京关切，两岸立场很难两边都讨好。TVBS 新闻陈讯、林敏珍、郑胜文、陈永文，北京。今天的 TVBS 聊国际呢，我们要带来关心到是我们的气候，因为呢现在受到了全球暖化的影响，无论是最热的赤道地区，或是呢很多冰川区块也都出现了影响。我们先来关心到赤道地区，尤其大家很熟悉的亚马逊丛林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大家可以看到，哇，周边原本都是绿油油的，现在呢其实可以发现到整个森林被砍伐的情况是非常明显，而且他们出现了历史性的干旱，居民可以说是无水可用，现在可以说是发生了13年来第二严重的干旱，很多居民根本是没有办法生活的。例如说，第一个水龙头打开，照理来说会有自来水嘛，竟然没有水，他们只有靠当地政府的水罐车来送水。再来呢，严重干旱当然影响到他们的很多作物，像是树薯啦、香蕉、咖啡这些作物，养鱼的方式，这个产量也都是明显减少。光是农渔民就预估说，他们的损失哦，高达了40%之多。还有也影响到一般人类，他们的居民的健康、呼吸系统的疾病是大快速的增加，数量也明显偏多。专家就说了，过去可能大概每15年才会有这种非常干旱或是旱涝加剧的情况发生，但现在每3年5年就会发生一次。再来，大家很熟悉的就是冰川，其实现在不断的在溶解当中，但瑞士的冰川的萎缩的速度非常惊人呢，2年之内就消失了10%。我们就来看到，在2022年到2023年的时候，已经有10%的冰川消失了。你跟这个1960年代到1990年，若换算下来，30年减少的量，其实基本上是一样多的。所以可以说，一年的时间就抵了过去的30年融化的这个冰川量。甚至在瑞士，已经有很多的小冰川完全消失，连高山超过3200公尺的高山都有冰层消失。所以说到了这个世纪末，世界上可能有一半的冰川都有可能再也不复见，这当然是一个生物还有整个环境当中所带来的警讯。那其实靠近我们的台湾，现在也因为气候变迁的影响，造成很多农作物都备受影响。尤其如果我们尺度再放到全球来看的话，全球的米也受到了严重影响，尤其这个量少，价钱就会往上飙涨嘛。全球的米价在8月份的时候，因为气候变迁的关系，还有战争的影响，达到一个新高点。用油热锅爆香调味，再加入白米饭，还有淋上蛋液，大火快炒，香气立刻飘散出来。无论餐厅还是家常菜，都少不了这一道台式蛋炒饭。用的就是台湾在地白米，米饭飘香。不过物价齐涨，白米也不例外。米饭是最主要的我们的主食，对，所以不管是宴客啊、小吃啊，它都是有米饭在里面。米饭炒饭啊、煮粥啊，都是要用米下去煮，因为我们物价一直上扬，然后白米也是一样，每年逐渐的增加个10%、20%左右。对，今年也涨幅在20%左右，成本就会上涨一点。对，不过这都是由我们店家自行吸收。
通膨的影响下，餐厅业者成本压力都提高，尤其在世界最大稻米出口国印度禁止部分稻米销往海外，导致全球米价在八月上涨 9.8%， 创15年来新高。泰国米出口价上涨到每公吨超过600美元，大约台币2万元，比去年同期飙涨将近 50%。 而我们台湾是稻米生产国，在价格上躲过一劫。全台一二期稻作的产量一年有140万吨，不过我们全年所食用的稻米产量只有120万吨，等于是非常的充足。不过今年的稻米市售价格呢，还是有比去年稍稍的上涨，主要原因呢，可能是受到气候影响以及国际趋势。而这个是我们稻谷的平仓冷藏的仓库。打开冷藏室，堆满一袋袋农民刚收割下来的稻米，这些都是要准备出货到卖场。但目前受到整体市场价格波动，每公斤的白米价格仍然有上调，尤其在新屋种植的香米价格更高。这个就是我们桃园三号稻谷的一个半成品了、因为它必须要全程都会要有一个记录，比如说在生产端或者在我们销售端都要有记录，最后贴上那个产销履历的标章，这是属于香米的一种，对，所以它这个价格会比市售米大概多个20块每公斤。依照品种不同，白米价格也有差异，但长期以来台湾的稻米产量都能自给自足甚至过量，再加上现代人的饮食习惯改变，所以政府也会征收公粮做调配。但近几年气候变迁冲击，中南部遇大旱，南部频繁休耕，栽种面积减少，在对抗旱季的成本也提升，是台湾稻农得面临的危机，会受到我们整体大环境的一个影响。像今年的话，南部因为他们是干旱的影响，所以说在这部分南部它没有生产的情况之下，在我们北部的农民来讲的话，它整体的价格其实都还会比一般的收购价格都还来得高，所以说在我们最后生产一个阶段，从南部一直开始收割到北部来讲的话，我们北部地区的价格是最高的时候。那最近五年国内梗白米的一个零售价格，那年平均价格是介于41.25到42.63元之间，那这个价格的话，算是非常平稳。九月份，从9月1号到9月23号的一个平均价格的话是，每公斤是43.64元。那这个价格跟去年同期，也去年九月来比较的话，去年九月是42.74元啊，也就是说，从去年到今年，一公斤的话大约是上涨0.9元，那上涨幅度是2.2%，所以国内的一个米价是非常平稳。尽管台湾的米价上涨幅度不大，但在严重的气候变迁隐忧下，农业风险提高，避免米价受冲击，仍得未雨绸缪。TVB 新闻陈怡仁、刘玉君台北、桃园。好，相信大家还记得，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南部大旱，就是因为这个气候变迁的影响。而且在今年已经非常确定，就是一个盛阴年了。对我们台湾的天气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甚至对全球可能都是有非常毁灭性的一个破坏。我们先来关心到温度的看法哦。以今年来说，2023年基本上已经笃定了，就是这个有史以来最热的一年，尤其在八月、九月，基本上它的月均温都是来到了全球的历史高点。明年2024还是一样吗？很多专家的预测看法是，哇，将会比今年还要再更热。尤其我们在讲说跟非工业化年代来做一个比较的话，我们都会说 1.5 度是一个门槛，但现在我们的平均温度已经比未工业化的时代上升了 1.4 度，当然对全球，不论我们刚看到的农业也好，还有整个工业体系，都会造成非常大的危害。以今年来说，其实今年盛阴年已经呢严重影响很多地方民众的生活。我们一一来看，像东南亚地区，因为过度炎热的关系，天干物燥就非常容易引发火灾，还有大家记得了，欧洲地区其实在今年也是野火不断。再来印尼地区哦，因为野火影响到了空气品质，非洲、南美洲
粮食的安全、卫生的安全以及在疾病，其实也都是明显的大幅的增加，也导致我们的生活空间变得更加的不稳定。那我们再来看到到底要怎么应对这件事情呢？当然赶快的减碳降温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其实除了刚刚我们说的这些之外，如何建立抗灾能力，还有相关的韧性以及气候预报、提前规划援助计划，还有国际社会对无力应救灾害的国家是不是可以伸出援手，这也都是大家非常希望可以做到的。不过回到台湾，我们还是要带来关心到地震消息哦，尤其在今天傍晚6:36的时候，发生了瑞士规模5.8的地震。那未来还会不会余震呢？我们一起来听听气象局的看法。天花板吊灯突然一阵摇晃，还在摇，还在摇，还在摇。TVBS 位在台北10楼办公室也是晃个不停，就连鱼缸水也明显晃动。11号晚上6:36，全台发生有感地震。震央位在花莲县富里乡，地震深度17公里，规模5.8。花莲、台东的民众也都收到国家级的地震警报。那由于这一起地震的深度很浅，所以对于整个台湾都造成明显有感的地震。气象署测得最大震度在花莲富里有5弱的震度，台东长滨、南投玉山有4级，其他嘉义县阿里山、云林草岭、花莲市斗六、六龟还有园林、三义等测到3级，双北市、桃园、宜兰、屏东、新竹等地有2级，就连离岛澎湖、马公也有1级，全台几乎有感，位在高楼层的民众明显感受到天旋地转。初步判断这起地震的成因与菲律宾海板块跟欧亚板块碰撞有关，那由于它是在板块弧路碰撞的前缘，所以地震的深度比较浅。气象署也说明，今年总共测得18笔规模5.0的地震，3笔超过规模6.0。这次的地震算是今年规模最大，而跟去年池上地震的位置相比，去年在比较偏北的地方，这次这起靠近纵谷区域，比较偏东侧。不过目前还没有观察到比较显著的余震，也不排除未来3天内会有规模4.5到规模5.5之间的余震发生，民众得要随时留意。TVBS 新闻刘玉俊、陈胜文、林连小组。还是帮大家画重点一下，未来3天要小心到是5.5的余震，所以未来几天大家可能外出活动都还是要特别注意到会有余震的情况发生。而且我看到哇，好多人已经在跟我说晚安了，包括是威廉谢啊，还有 Lucas 都说哎，注意晚安啦，拜拜。还有呢，胡也告诉我们说帅哥晚安，非常谢谢你。那在今天也要祝福大家有一个美好顺心的晚安，拜拜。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00-9:00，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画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